舊念清零，方可新生。我係子琳，今晚嘅藥方係放不下嘅舊人舊事，只會困住前行嘅自己。好多人明明已經走散，明明已經滿心失望，卻依舊不願意徹底放下，反覆回味舊時回憶，執住已經過去嘅感情唔放，唔係對方多難捨，只係自己不願意與過往和解。心裏裝滿舊念，就騰唔出空間迎接新嘅美好與緣分。學會清空舊日執念，放下不值得嘅人與事，與過往握手言和。清零遺憾，放下糾結，先能輕裝前行，遇見新生。難道死死執住過往遺憾，就能挽回已經落寞嘅從前？我係子琳，清零舊念，向暖而生。點個訂閱，願你從此百毒不侵。